大家好，我是小安。白萝卜、雪梨搭配到一起，没想到作用这么神奇，那么厉害，哪里都难买到的。跟着视频赶快了解一下，相信对你有所帮助的。我们现在准备1颗白萝卜，冬天这个季节就要吃萝卜，无论是白萝卜、青萝卜、绿萝卜、红萝卜，都要多吃的。萝卜我准备了1小颗，大约50克，不需要太多。我们用刮皮刀把萝卜的外皮去除，皮去深一点，这样不会有筋膜，也不会影响口感。我们把萝卜的根蒂需要去除，再把萝卜改刀切成块儿。我们把萝卜切成粗条，再准备1颗梨，我用的是雪梨，也可以用其他的梨。我们把梨子放入盆中来洗干净。梨皮不需要去除，梨皮有营养的。我们洗的时候加入1勺食盐洗，再来1勺小苏打。食盐能够简单的杀菌消毒，小苏打能够去除农药残留。搭配这2种食材洗的苹果、梨都比较干净的，无论洗蔬菜、洗瓜果都不错。像我这样来回的洗一洗，这里的表层呢看似比较干净，实际上会有很多的杂质。看一下碗中，杂质是很多的。让我这样用手来回的搓一搓，好好的洗干净。雪梨口感很好，汁水又多，营养丰富。冬天这个季节天气很寒冷，而且燥热，我们梨无论怎么吃都不错，用来煮着吃、直接吃都很好的，具有很高的营养价值的。经常我们嗓子干哑、咳嗽、嗓子不舒服，都可以吃颗梨，可以缓解这些情况。洗好的梨子，再用流动的清水洗2遍，彻底的洗干净。这颗梨子我准备大约是30克的，不需要太多。我们把梨子对半切开，再分成小瓣儿。我们把梨核需要去除。这个梨核是没有营养的，并且很燥热，不要食用，去除的干干净净。我们把梨子切成厚片，再改刀切成粗条。冬天这个季节，水果真的是应有尽有的，种类繁多。马蹄又下来了，马蹄的口感朋友们都知道吧？脆爽，汁水很多的。平日里面我喜欢用马蹄煲粥，或者是做一点莲藕马蹄馅儿，咬上一口嘎嘣脆，又有解腻又好吃的莲藕肉馅儿，很香。我们用一个干净的勺子把马蹄的外皮慢慢的去除。很多朋友们都认为马蹄的外皮呢是很难去除的，所以就不吃马蹄。其实马蹄的外皮的很好去除的，用勺子慢慢的刮一刮就可以，不要怕浪费。但是果肉还是比较多的。这个马蹄它的营养很丰富，由于冬天天气燥热或者是天气干燥的，我们都可以每天使用马蹄，具有非常好的滋润作用。我们来准备几颗橘子皮，也可以用陈皮的，橘子皮、陈皮都能够泡水，很好的滋养我们的身体，滋养嗓子。橘子皮准备3颗，不要多。我们来把橘子皮清洗干净。橘子皮的味道很苦涩的，我们一定要好好的洗一洗，
像这个白菜的筋膜，需要用手挖一挖、抠一抠，挖掉。这个筋膜呢是没有任何的营养，并且会影响口感，非常的苦。橘子皮的外层有一层果蜡，也要洗干净。洗的时候可以加入一勺小苏打洗，或者是使用盐来回的搓一搓，能够去除表面的脏东西、蜡质、细菌、杂质。这样洗过后的橘子皮，我们吃着更放心。生活中很多的时候，我们的水果皮有好多的妙用的，不要只丢掉了，我们可以保存起来，放到家里面晒干，用处很多的。我们把橘子皮剪成细丝，这样方便食用。我们来准备几颗枸杞，抓洗抓洗，先把枸杞打湿，再来一点面粉，抓拌抓拌。枸杞沟壑的灰尘杂质很多的，不好清洗，加入一勺面粉洗，能够把枸杞沟壑的灰尘全部吸附出来。这样枸杞是一味滋补佳品的中药材，营养很丰富。老话说，中年男人不得已，保温杯里泡枸杞。由此可见，枸杞的养生功效比较强大的。不光是男性，像我们女性每天也要吃枸杞，或者泡水喝，可以很好的滋养我们的皮肤的，使我们更加的年轻漂亮，脸蛋红润光泽，气色好。再多换2遍清水，淘洗干净。接着把准备好的所有食材倒入锅里面，加入清水，中小火慢煮30分钟。白萝卜梨汤煮好就可以关火啦，不需要放糖，也不要放盐，就这样喝原汁原味儿。清淡爽口，特别的好喝，微微的甜。枸杞最有甜味儿，而且梨呢也是有甜味的。白萝卜微微的辣，综合口感特别的好吃又好喝。里面的马蹄清脆爽口，这几种食材混合到一起，我们煮成汤，又能吃又能喝的，营养很丰富。冬天这个天气特别的干燥，这样经常的喝一喝，能够很好的滋润我们的嗓子的。最近是不是很多朋友们嗓子老是不舒服，经常的咳？那么这个白萝卜梨汤煮起来试做一下吧，喝上2天就会有效果，真的是很不错的，效果立竿见影，功效很多。喜欢的家人朋友们收藏起来，有空试做一下吧。点开我头像可以看到更多的精彩视频，每天都会分享不同的视频给大家更新。感谢所有朋友们的支持，谢谢大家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